小心点啊。好，那我去啊。铐起来，姥姥呢？问你话呢。老实点。还在里头。抓了个跟班，姥姥还在里边。把他带走。进来。走。走。扑克，怎么样？姥姥应该还在里边。走。老狼呢？屋里没人。不对，快追！老狼，站住！不能追！大狗，给我来！走！站住！配方，我不会让老五去杀刘军的。妖精上次跟你联系是什么时候？前天。我知道你们在找他，我也在找他，可是那个老娘们很狡猾，她每次打电话给我都会换一个新的电话号码。他还会再找你的？当然，也只有等他找我的时候，你们才有机会。所以啊，他再找你的时候，你说什么？我没有听错吧？我配合你们？开什么玩笑？我告诉你，在宁江的毒品生意我做的最大，按你们的话说，我是宁江最大的毒枭。我懂法，我知道就我干的这些事儿，如果量刑的话，我被枪毙八遍都够了。哎，我现在已经是个死人了，你们怎么能要求一个死人配合你们呢？大勇，这个人很可笑，很可悲。老狼，知道你为什么很可笑，很可悲吗？不知道。好，那我问你，妖精是不是要跟你合作？而且你还答应了，是不是？对呀。这不就得了？
你既然答应和妖精合作，这就首先说明你要替妖精卖毒品，你是妖精的一名马仔，那你还吹什么牛啊？说你是宁江什么最大的毒枭，你是宁江的老大，你根本什么都不是，你只是一名马仔，所以你可笑，你可悲。老狼，我再问你，见过妖精长什么样吗？没见过。你是妖精的一名马仔，你也是他的一颗棋子，一颗丢弃的棋子，他把你玩得团团转，你连你老大的面都没见过。哎呀，可怜呀。老狼，想不想见妖精？你现在就有一个机会能见了妖精，这就看你能不能把握这个机会。还嘴硬，我觉得你将来肯定会落个死不瞑目，你到死了你也没有见过妖精长什么样，你说是不是？休息的不错呀。告诉你个好消息，昨天晚上那杀手我们抓着了。恭喜你们啊。恭喜我们，是你安全了。知道那个杀手是谁找的？老狼。没错，顺便告诉你，老狼也到我们局里报道了。他那么嚣张，被抓进去是早晚一天的事儿。那要不今天我们再聊聊？可以，但是第一，我确实不知道妖精是谁，也没办法找到他，因为他每次打电话找我都要换一个新号。第二，我没有杀人，什么浅草湖女尸的事情，请你们不要再跟我提了。反正是我做的事情我认，不是我做的事儿绝不会承认的。那好，我再问你，3月14日晚上11点到3月15日凌晨3点你在干什么？为什么出去？我后来仔细地回想了一下，那天晚上我是和一个女人在一起。谁？李小红。你楼上的邻居？对，其实她是我的情人。那天晚上究竟发生了什么？那天晚上李小红的老公出差了，他就给我打电话说他女儿已经睡了，我就让他下来找我。